假如我是安装冰箱的师傅，我不会告诉你冰箱送到家里是不能立马通电的，否则冰箱的寿命直接减一半。但如果你不插电验收，你就没得办法给我签字，耽误的都是我的时间。我怎么可能跟你说冰箱在运输的过程中，压缩机内部的机油流到智能管路里，导致压缩机内机油过少，突然通电容易烧坏压缩机，最起码要静置4个小时，冰箱才能恢复正常。我更不会告诉你冰箱一开始是不能塞太多东西的，否则超负荷运转，冰箱容易有噪音，还容易发烫。反正又不是我屋里，就算冰箱坏了，上门还有厂家的维修费。